游戏点数都来传给我，我们就可以见面喽。是不是很容易啊？其实我还有一个绝招哦。那请您用自动提款机来解除分期付款的设定，这样才不会连续十二期被扣款哦。钱如塞，你被我骗过了吗？1-6-5-5诈骗专线关心您的钱，关心您呐。退休后是人生的新起点，在全国各地有很多银发族选择当志工，贡献所学，去服务社会，去体验生命的新视野，享受退而不休快乐学习的生活。就从乐龄学习中心出发，教育部为您准备了人生新舞台，欢迎加入乐龄志工，展现银发活力。乐龄学习中心欢迎您。您现在收看的是命通财经台，接下来请继续收看创意理财，尽在运通。各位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再度收看操盘高手，我是高宪荣。您现在所收看的节目是我们在盘中11:30为大家 live 来做播出，提供您最及时的解盘服务。如果投资朋友您手上有的股票有任何的疑问，尤其现在做多被套牢了，放空还被嘎到的投资朋友，我们都诚心欢迎大家利用我们的 call in 专线0800-868-365 0800-868-365，我会在这里尽我所能，就我所学的提供最专业的建议给您。好，那我们来看到台北股市在上个礼拜突破了这个年线的大关之后，指数当然目前又面对着去年第四季8871的高点，这几天大盘指数在这地方都有一点震荡，好像今天早盘指数还一度杀下来，最低跌了89点，来到8676之后，目前是稍微拉高上来，最新的位置在8284，下跌42点的幅度。那大盘指数在这边震荡过后，接下来到底会何去何从？我们待会再来跟大家做说明。重点是，哈，这个地方大盘在整理的时候，到底结构上面又出现了什么样的变化呢？好，那重点在结构的部分，我们再来看。还记得在1月29号那个时候，我们跟大家谈到大盘已经开始要进入到初升段的行情。那时候大盘量还很小，融资还在低档的时候，指数已经突破了3周来的一个新高，突破了这当中站上了月线的一个关卡。我说大盘要进入初升段了，但不是所有股票都有机会。那时候提醒大家，弱势股啊，例如商规的生技股，哈。当时虽然很多人看好说，蔡英文当选了这个中华民国的总统，应该啊，这当中会对生技股是一个大力多，看好会有所谓的总统行情啊。可是当时我说，技术面上来看，发现到生技股这一波啊，这当中没有过选后的高点，也仍然低于月线以下，整个形态它就是一个弱势。好，那弱势的股票啊，当然在这里我说，就算指数涨，好，不是说不会涨，涨不多。不小心还可能拉回来，还会再破底，那是不是这样的状况呢？好，再来看到包括像这浩鼎的部分，上个月啊，在这个浩鼎解盲之前，有一些会员朋友啊，因为在之前有看我的一个传真稿分析日记，自己去买了一些浩鼎，在300多块，那那时候都在问我说，这个解盲到底这个当中怎么去判断？我都提醒那些这个会员朋友，这当中有来问我的，因为我特别会员都会有我的专线，直接跟我面对面来做沟通。那我说你要去小心，好，整个浩鼎，好，如果说你买在300多块，其实也很多大户就是买在300多块的价位，在解盲之前已经涨到700多了，涨幅都超过一倍了，市值甚至已经高达1000多亿了。换句话说，这个股价、这个市值都已经反映了它的一个新这个所谓的正在研发的新药，未来可以获得成功，甚至拿到药证的一个获利，大概都已经反映的差不多。一家市值1000多亿的公司，你还期望它涨到哪里去？所以说，如果解盲成功，还能再涨吗？我觉得有限了。那万一失败呢？当然股价就可能大跌。所以这种状况也都提醒，好，这里当然就要懂得见好就收。好，那结果呢？好，我们来看到最近这一波的生技股，当然浩鼎因为最后解盲失败，这两天还有一些所谓这当中跟中研院的院长。这个当中是否有所谓的利益的关系？好，这我们就不谈。那关键在股价走势上面，我们看到这波大盘
这个1月29号的时候在哪里？这一根长红开始大盘进入到初升段，涨了1000点上来。可是你们发现到这一波的号顶，股价不但跌，好，从718块跌到386块，今天的低点已经重挫了332块。等于如果你有一张号顶，这地方如果你这里也知道要卖，这一波已经省下了30几万，对不对？那甚至说当时的号顶，在7627的时候，股价低点在哪里？在528。你有没有发现这一波大盘指数涨了1000点？号顶的股价，就算你买在7627的低点，不是买在这个高点，你一样可能赔了100多块，等可能一张就赔10几万。好，再来除了号顶之外，好，很多生技股，我们当时都特别叮咛大家，这波生技股要小心，好，要避开。包括再举个例子，像安诚药，你有没有发现今天股价拉回来跌了就跌到129块？那指数是在高档震荡，可是安诚药的股价呢？你会发现7627的时候，它股价低点在这里。现在大盘1月29号的时候，它股价在这里168，结果呢，大盘进入到初升段，涨了1000点上来，居然安诚药股价是从168块跌到129块，足足跌了38块，一张也赔了3万多，10张可能又赔30几万。好，那可是你说奇怪，那指数这当中这个号顶股价哇崩成这样，安诚药股价哇也在破底，那指数到底在涨什么？这波为什么能涨1000多点呢？再来看到强势股，这一波我们一直跟大家从去年到今年一路锁定在哪里？2016年台股展望有5大机会，其中产业面我认为说最值得重视的就是萌芽期进入到成长期的物联网，电力十足继续加速的新能源车，渗透率正在持续提升的汽车安全配备，以及市场正在大幅度扩增的车联网，这四大商机。那这四大商机你会看到，举个例子，像物联网的部分，好，1月底那时候大盘进入到初升段，我说生技股要去避开，现在安诚药，现在号顶股价都在破底的时候，来看看，这是当时我们推荐会员朋友谁？3454的精锐，大家应该都还记得。我们说精锐它受惠于物联网的商机，它要做物联网的眼睛。去年前三季 EPS 已经从第一季的1块跳升到2块，跳升到2块1。今年在去年12月份的营收月增率也高达30%，年增率高达60%，业绩正在大幅度成长。技术面也有大户在进货，转强讯号出现，低档转强讯号出现，所以那个时候，股价在80几块，80块出头，我们在推荐，对不对？那后来精锐的股价大涨到92块，我也跟大家讲，这时候就不要再去追。做股票我的原则就是这样，一档好股票一定是在低档转强讯号出来的时候来买，等到大涨上去急涨上来就不要去追，好，要买也是等拉回来再来找买点，对不对？那精锐后来大涨上来，我们再推荐大家另外一档物联网的新黑马，6442的光盛。光盛做什么？做这当中光纤通讯元件的部分，受惠于宽带中国的商机，去年前三季 EPS 3.7，大幅度成长超过60%，而且呢，去年下半年也开始积极扩充新产能，代表订单都掌握在手上，营收也开始创新高，全年业绩正渴望更上一层楼的时候，技术面发现了大户正在进货，转强讯号出来，对不对？那时候的光盛在多少钱？好，在51块左右的价位，我们就是在当时推荐给会员朋友。结果呢，后来股价也大涨到68块，大涨了超过30%的幅度。那除了云端物联网，再来看到好这一波我们持续锁定在新能源车、汽车安全配备。那汽车安全配备的部分，我们当时推荐大家4551的智深科，我们跟大家讲过、介绍过很多次。它最主要生产什么？生产现在这当中这个非常热门的一个汽车安全配备，叫做循迹防滑系统里面关键零组件的控制阀体。那循迹防滑系统是什么？好，就是避免说你在车子，比如说你开在高速公路上面，万一这当中前面有一个紧急事故，很多人不小心这当中一紧张，车子方向盘啊就会乱转啊，乱转车子可能就会打滑，甚至转圈圈摔出去，甚至翻车，造成很严重的交通事故。那循迹防滑系统呢，就是要避免这种状况。当这里有紧急状况的时候，它会避免让你的车子突然这样子打滑，甚至出现翻车的现象。那这样子的一个安全配备，现在消费者买车都越来越重视，对它的业绩当然也都水涨船高。重点是在股价，我们是在什么时候推荐？好，不是在昨天大涨，很多投顾老师去追哦。我昨天跟他讲过，很多投顾老师去追，我不要这样叫你不要去买。为什么？
你昨天去追，很有可能又套在短线高点。那我们是在当时股价，你会看到拉回来，也是在一月底，对不对？大盘正要进入到初升段的时候，我们发现它的 K 线、它的指标都有转强讯号出现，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来推荐会员朋友买进。那后来呢？股价昨天大涨到91块，我说急涨都不要去追嘛，你追都容易套在短线的高点，你要懂得低档来买，一档一档来这个锁定在低档布局的机会。好，那除了智深科，也包括了哈，在这个月我们推荐会员朋友这当中，电动车新黑马的一个这个康普。康普做什么？做锂电池，电动车最重要的关键材料什么？就是锂电池，对不对？那锂电池里面的上游材料，现在因为 Tesla 准备要推出平价版的电动车，它必须要盖很大的一个锂电池工厂，要用到很多的锂电池，那上游的材料用料当然会大幅度的增加。所以呢，我们当时发现到康普，因此这当中为了要供应 Tesla 跟 Panasonic 的一个锂电池，正在积极的扩充产能，订单掌握在手上了，业绩也可也已经开始上来了。那这部分技术面也发现，当时融资在大减，对不对？散户在卖，股价都在垫高，代表什么？已经有大户在进货，转强讯号出来。所以我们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操作，锁定一档一档好股票，大户在进货，转强讯号出来之后，后来康普现在是不是也大涨上来，涨到50，涨到51块的一个价位了？甚至今天大盘，你说在跌，对不对？目前指数跌了46点，有没有发现很多好股票股价就是继续涨啊？智深科今天又涨了2.5块，对不对？康普目前股价这当中，这两天也来到51.7块高点，继续的涨。所以强势股就是这样子，你会发现到关键在哪里？关键在于你在做股票的时候，我常常说，我带你不是在做指数，在那每天杀进杀出，那个其实在我来看根本不可能赚到什么钱。真正要在股票市场赚到大钱，一定是找到一档真正的强势股，那种不用靠大盘自己就敢涨的好股票才能够赚到钱。所以我们在做股票要赚到钱的时候，我再三跟大家强调重点，第一个你要去看懂所谓的结构。那什么叫结构？当然第一个你就需要去正确的分辨强势股跟弱势股，对不对？然后呢，你更要能够去领先掌握转强跟转弱讯号。那现在线上有一个这个台中的叶先生要打电话进来。叶先生你好。老师你好。嘿，是老师，我要问中裕后市怎么样？中裕啊，生技股的中裕。好，我们来先来看一看。嗯，当然中裕的部分大家应该都有看到新闻了哈，这个礼拜一有一个很大的利多啊，是什么呢？啊，这个新闻都有提到，4147的中裕啊已经宣布他的艾滋病新药已经跟加拿大这个来做签约啊，拿到了所谓这当中未来的一个这个订单，分成利润就可以达到52%。那所以说，哎，看好中裕，哎，未来业绩是有机会大幅度成长。那一天记得，中裕的股价也是怎样跳空涨停板上来，3月21号那一天，对不对？股价跳空涨停板。可是关键来了，如果说真的能够让中裕业绩开始大幅度成长的话，我认为股价应该是涨个不停。好，那这个部分来看的话，却发现到一件事情。当然可以肯定的一点是，中裕这家公司至少它很老实啊，没有什么内线交易，就是你看到它股价发布利多的前几天都没有什么异常爆大量，也没有什么急涨，没有人先去卡好位的啦，啊，这个老实的公司是值得肯定。可是呢，当利多公布出来之后，股价却是跳空涨停一天，然后又连续拉回3天，似乎这个地方来看的话呢，这则利多，我认为说对它股价而言，目前毕竟也在200多块的价位。大概利多出来，其实现在的股价也已经反映到该有的一个身价，所以才会上不去嘛。所以这个部分来看，当然我不说中裕还会再跌，但是这个部分我认为说中裕的确从这个观点来做观察，可能上去的空间会比较不大。那刚才这个先生哈，可能我就会建议说，这个地方的一个中裕啊，如果说真的要赚钱的话，换一档股票来操作会比较适合一点啊。所以做股票我一直强调要赚钱。好，不是说指数上去就一定赚啊！如果你要靠这样指数上去才能赚钱，股票市场不可能天天涨啊，对不对？有上去必有跌下来的时候，你多头的就赚一点，空头的时候又吐光光，那怎么办？所以真正要去赚钱，好，重点在结构。那所谓的结构，也就是第一个，我说你要去正确的分辨什么是强势股，什么是弱势股。好，第二个，你更要能够去领先掌握转强跟转弱讯号。
你会看到为什么啊？在一月初的时候，一月底的时候，我说大盘已经进入到初升段，可是我却建议大家避开生技股，因为我发现技术面上来看它是弱势的形态，所以说你赚不多嘛。所以说你这个多月以来，如果你一直在报生技股，大盘指数从这里涨上来，涨了1000点，可是你看到包括像浩鼎股价却跌了300多块，看到包括像这当中刚才这个提到的一个是中裕，其实一月中旬的时候我也提醒大家要避开啊。这波涨了1000多点，中裕真的有涨到吗？报中裕的人其实现在也没什么赚到，甚至包括安诚药现在都已经破底，每一个都套牢，对不对？所以重点不是指数，而是在个股的强弱。好，那当然这个部分，如果说手上各位投资朋友，您手上的股票在这个地方啊，大盘涨了1000点了，你还赚不到钱，一定要先去看一看你手上的股票是不是已经变成弱势股，包括啊这当中产业趋势在下滑的，业绩在衰退的，股价相对弱势的，甚至技术面有大户在出货转弱讯号出来的，我都会建议大家，如果有这样的现象，趁着反弹要来换股。好，那当然如果你不知道你手上的股票是强是弱的，我们也欢迎大家啊，这当中利用我们的 call in 专线0800-868-365，我还才能够在这边提供最专业的建议给您。好，那这边当然还有一个重点，那强势股呢啊，绝对不是说股价喷出去了、创新高了、大涨了、要涨停了才知道它叫做强势股才去追，那样子去买啊，你会发现你可能也看到很多投顾老师也跟你讲要太弱要折强，可是呢都是在追带你去追创新高的，带你去追那种快要涨停的，这样能赚到钱吗？也不行嘛，对不对？所以我也再跟大家强调一次，所谓的强势股绝对不是怕创新高涨停板才知道它叫做强，你要在低档转强的时候就能够去看得懂它原来已经有转强的讯号出现，或者高档的时候有转弱讯号出来。那买股票呢，当然你要掌握低档转强的时候来做布局，急涨不要去追高，拉回时再来找买点，好，这样才能够稳扎稳打成为赢家。就像举个例子，好，就像我们之前谈到的至今的部分啊，最近可能很多投资朋友哇蛮紧张，为什么？因为电视上有一些投顾老师看到股价这样一路炸涨，涨到190几块了，才叫投资朋友，才叫他的会员去重压，那这个时候当然要紧张了。为什么？因为买在190几块，今天的至今呢，股价再一个拉回，看起来这里只是个涨多拉回，对不对？可是这一个拉回，从190几跌到今天剩下多少？160块，不小心你也赔了30块，套在里面了。当然压力会很大嘛，对不对？但是呢，如果你是在低档转强的时候来买，来各位投资朋友，我们的至今是什么时候推荐的？你们发现那时候股价才50几块，我们就发现第一个，当然它的业绩已经开始起飞；第二个，技术面有大户在进货，转强讯号出来。那差别在哪里？差别就在于，如果你是买50几块的至今，对不对？这一段上来，不管你什么时候卖，你都是大赚的，对不对？可是如果你追在这个190几块，现在压力就很大，所以我会跟大家说，重点你要去找到低档转强的讯号，看得懂，你自然就真正能够成为高手。好，那当然这个部分，如果说投资朋友想要知道为什么我们在当时能够去发现到，50几块的至今，原来在这里已经有转强的一个机会，这个大户有在进货的动作出来，在我们极品操盘团队的网站上面都提供会员朋友别人没有的五大服务。除了盘中指令、分析日记之外，包括云端数柜、技术分析电子书、云端教室、操盘及技术分析课程、会员影音，每个礼拜还有2次实战教学。在教些什么？在教的就是怎么样去分辨第一个强势股跟弱势股，第二个更要去教你怎样去掌握到股价转强跟转弱的讯号。那如果说投资朋友你也想要来做了解，想要来成为自己成为操盘高手的话呢，我们都欢迎大家哈。佛祖说，前生500次的凝眸，换得今生一次的擦肩而过。股市结构学只传有缘人，想了解什么叫股市结构的投资朋友，都欢迎大家跟我们的服务人员来做联络。那休息一下，我们再来跟他谈谈大盘指数在这边震荡过后，接下来还有哪些潜力股准备来做这个锁定。请用5分钟，嘴去听，请用气听5分钟，5分钟不好。成功投顾，精明操盘团队，由高老师亲自带领，
专业、用心、重诚信，提供给您最用心的解盘分析，最前瞻的产业观点。洽询热线02-2752-5868，2752-5868。成功投顾高老师，极品操盘团队，入会专线02-2752-5868，02-2752-5868。限时来电入会，让您轻松享有最专业的操盘服务。成功投顾三大保证：第一保证，正派经营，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坐手勾结坑杀散户；第二保证，诚信为本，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第三保证，带进一定带出，精选持股，持股集中，保证带进一定带出。成功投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带您领先动行市场，稳健获利，无往不利。成功投顾值得托付，02-2752-5868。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这片刻的宁静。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大家好，欢迎回到第二阶段的节目现场。好，这波大盘指数攻过了年线之后，那这两天当然因为面对着去年第四季8871的高点，短线上我都说这里震荡是在所难免，这都是一个正常现象。这个礼拜没事就拉回，没事就拉回，投资朋友应该这当中不会太过于意外。但是重点是，那趋势扭转了没有？好，我们还是跟大家强调，你不要只是看到跌，哇，就很害怕嘛，对不对？重点是你看到这当中大盘的一个价量结构，第一个，上个礼拜涨量出来，来到1100亿左右，但是也没有失控。那价涨的时候量在增，那这个礼拜拉回整理，量都缩到只有800多亿，代表这是什么？这是一个良性整理。第二个，那指数这一波啊，从7600涨到8000点，谁在拉？外资。那外资什么时候会跑？当然我们要去谨慎观察。但是目前外资手上还有4万多口的指数多单部位，这行情你觉得会杀下去吗？如果指数这当中外资仍然继续偏多，我都跟大家讲啊，低档不会太多，好好把握强势股，有好的股票、好的买点出手就对了。好，那现在线上有一个这个台北的刘小姐要打电话进来，喂，刘小姐你好。你好。嘿、hey, ，是。我想问一下那个中鼎。中鼎哦，9933做工程的中鼎是不是？对对。OK， 好，我们来看一下。好，嗯、那中鼎，哎，刘小姐是什么时候就已经卡位布局的呢？我们不是布局，我们是因为之前我老公是中鼎的协理，手上必须要有持股。哦 ，OK， 好。然后去年的时候就已经好几年了啦、嗯。然后因为他已经退下来，所以现在就可以卖。但是因为他退下来的时候是去年10月就已经跌下来，那我们的成本大概是在2万7到2万7上下。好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看好了，这地方来参考一下哈。第一个。那当然，中鼎的话，它做的一个这个工程产业业绩来看的话，往往是这个起伏会比较大一点。好像去年12月，哇，这个有工程营收，可能在路上营收就冲高到86亿。那这两个月营收就稍微淡下来一些些。不过整体来看的话，每年的获利还算是这当中蛮稳定，每年都配股大概配息了哈，大概有2块多的一个水准啊。如果说哎，如果哎这当中觉得它是一个长期投资，好像这个啊刘小姐的话，她的一个先生这当中啊。属于比较长期的规划啊，无妨哈、啊。那如果说短线上要去注意的话，就看一下哈、啊，这地方股价最近上来，它上一次爆量是在什么时候？在11月底。那最近股价已经涨上来，就要观察。如果说有再次这个当中低档爆量，可能是一个转折向上；高档如果也再一次的爆量的话，那可能就要比较小心一点。那原则上压力的话，我先给刘小姐注意哈、啊。去年来看的话，这地方。你会发现这里一个缺口，这里一个缺口下来，第一个缺口补完，第二个缺口再补的时候，未来就会有比较大的压力，所以这地方就注意，这个地方大概过了45块到50块之间，好，未来压力会比较大一点点，好，这是给刘小姐。
解的一个操作的一个建议。好，当然如果说想要找更强的股票来操作的话，我觉得应该也会有更好的选择才对。好，那回来刚才跟大家谈到啊，大盘指数的部分，这里好趋势还是强调有没有扭转讯号？没有，之前就不要画地自限，好股票有好买点，出手就对了。你这一路上来一直在等大盘啊，这当中高点到了没有？要不要拉回？你们看到好多股票一档一档出来，所以重点还是一样，锁定有爆发力的产业，有竞争力的公司，一旦有大户进货转强讯号出现，勇于出手就对了。就像当时的康普，对不对？三月份了，你觉得大盘涨多了，我们还是在还买，对不对？就像当时的智深啊，你觉得指数还会跌，不管，我们就是买。那现在呢？哎，股票不就上来了？接下来我们就持续锁定在三月底 Tesla 发布平民版的电动车，以及包括了美国车辆将全面安装自动刹车系统，这又会带动一股新的爆发性的产业的一个商机出现。有竞争力的公司，哎，最近看到股价都已经开始加温上来，对不对？这也是我们最近持续在锁定，就像当时的康普一样，散户在大卖，融资在大减，股价有没有发现越高越来越高越来越高？这样子的股票，如果说投资方想把握的话，提醒大家，千金难买早知道，好万这个人生没有后悔药，不想要后悔，现在就下定决心，跟着宪荣老师一起来掌握好的股票，勇于来出手，一起掌握大波段赚钱的机会。我们明天见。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精明操盘团队由高老师亲自带领，专业用心重诚信，提供给您最用心的解盘分析，最前瞻的产业观点。洽询热线02-2752-5868，2752-5868。晨通投顾高老师精明操盘团队入会专线02-2752-5868，02-2752-5868。限时来电入会，让您轻松享有最专业的操盘服务。成功投顾三大保证：第一保证，正派经营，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逐利作手，勾结坑杀散户；第二保证，诚信为本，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第三保证，带进一定带出，精选持股，持股集中，保证带进一定带出。成功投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带您领先洞悉市场，稳健获利，无往不利。晨通投顾值得托付，02-2752-5868。台北市有线电视新选择。